其实就是木管，好，长笛、竖笛，然后铜管，各式各样的高铜，高铜就是法国号、小号，然后低铜、巴厘洞啊，然后低铜、低音铜管啊 ，tuba 一些低音的配置，然后还有很多的打击乐。我们去年学校才又增置了将近五六十万的乐器，可是五六十万买不了多少东西，就买一支低音号，然后再买一个马林巴，就是大台的那个琴，然后再一个电钻琴、铁琴那一种就没有了。所以其实管乐器其实还蛮贵的，所以他能够不用花任何钱来到学校，然后学校又有人可以教他们乐器啊，这个是一辈子。其实到了大学啊，然后就出社会啊，这个是一种像我们的校友团，就是大学生跟校友组成的，会在练习的时候会来自四面八方啊，台北啊、高雄啊，他们可以回来练一天，然后就马上赶回去，这种热血，对啊，我觉得这样子也是一种团结跟凝聚力这样子。其他管乐社不太一样，其他管乐社大概就是今天练习完，大家都各自就回家了，不会像原中管乐社还会大家聚在一起讨论，比如说哪里今天吹得不好啊，哪里需要再加强，还有可以一起找时间一起约出来先组练，先自己练一下，让合奏可以顺一点。虽然没有办法像音乐班，但是就是可以累积，是可以累积，然后变成一个习惯。就是从一开始开始学一项新的乐器，然后就是跟大家一起练，觉得蛮开心的这样。然后毕业后回来帮他们，我也觉得蛮开心的这样。每天这样练习的话，对刻意都是有影响吗？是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练习完之后回家就是读书啊，就是休闲时间都拿来练管乐，就是练管乐就是一种抒发压力的地方。有各式各样都有，我们有古典的啊，然后也有爵士的风格的、啊，然后也有比如说卡通配乐啊、电影配乐都有演过。对，你有说拘泥说要在古典乐上？没有没有，其实我们希望是学观众能够接受。如果我们演太多古典乐，其实观众没有办法共鸣。那我们希望我们的乐团能够跟观众有互动、有结合。